观前提醒：本视频内容仅供了解和参考，具体诊治方案请详细咨询您的主治医师以后再做决定。用药请谨遵医嘱或用药前详细阅读药品说明书。若用药不缓解，甚至加重或出现其他症状，请及时就医。同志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玉版医理奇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将开启一个新的系列，名为3分钟就知道，猴子也能懂的赤脚医生手册。这是第1期视频，如果有不足之处，也欢迎大家给予辅正。闲话少叙，那么我们开始今天的内容吧。今天我们来谈谈咳嗽。咳嗽是一种反射性的防御动作，机体通过咳嗽可以清除掉呼吸道内的分泌物或者异物。打个比方，我们在充满粉尘的环境内就会咳嗽，原因就是粉尘刺激了呼吸道，反射性的将异物排出体外，这就引起了咳嗽。从机理上我们可以看到，咳嗽似乎是机体保护自身的一种好的机制，但是咳嗽同样具有不利的一面。比如咳嗽可以使呼吸道感染扩散，剧烈的咳嗽可诱发卡血或是自发性的气胸，尤其是个子很高的人。因此，如果频繁咳嗽影响工作和作息，就是一种病理状态，也就是生病了。咳嗽分为有痰或者无痰两种，无痰或痰量极少称之为干性咳嗽，也就是干咳；有痰则称之为湿性咳嗽，通常称为咳嗽咳痰。通常我们在遇到咳嗽的时候，常常会选择应用镇咳药，但这是错误的。随意应用镇咳药会妨碍痰液的排出，可能会加重呼吸道的感染或者其他疾病。因此我们在面对咳嗽的时候，最重要的是要判断咳嗽的原因，只有找准病因，才能更精确的用药，更快的恢复健康。那么咳嗽的病因主要有哪些呢？一、呼吸道疾病，比如上呼吸道感染，也可称之为感冒；气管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、支气管扩张、支气管结核，以及各种物理、化学、过敏因素对支气管的刺激等等。还有肺部的各类微生物感染以及呼吸系统肿瘤等，这些病因均可引起咳嗽和或咳痰。其中呼吸道感染是引起咳嗽咳痰的最常见病因。二、循环系统疾病，比如各种原因导致的左心衰竭引起的肺淤血或肺水肿，右心或者体循环血栓脱落造成肺栓塞时，也可引起咳嗽。三、传染病和寄生虫病，比如百日咳、白喉、肺结核、肺吸虫病等，也可以引起咳嗽。此外，某些胸膜疾病如胸膜炎、自发性气胸或胸腔穿刺，以及某些中枢神经因素、其他疾病或药物因素也可以导致咳嗽，在此我就不过多赘述了。那么我们怎样来判断咳嗽究竟是由什么原因引起的呢？首先，我们要详细询问病史，比如咳嗽的性质、节律、时间规律、音色和痰的性质、量、颜色和气味等，并初步判断。一、起病情况。急性咳嗽通常见于上呼吸道感染、大性肺炎等；慢性咳嗽通常见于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肺脓肿、肺结核等；发作性咳嗽常见于百日咳、咳嗽变异性哮喘等；突发性咳嗽常由于吸入刺激性气体或异物、淋巴结或肿瘤压迫气管或支气管分叉所致。二、出现时间。早晨咳嗽加剧常见于支气管扩张，夜间咳嗽常见于左心衰竭、咳嗽变异性哮喘、肺结核等。三、性质。干咳或刺激性咳嗽常见于急慢性咽喉炎、喉癌、急性支气管炎初期、气管受压、支气管异物、支气管肿瘤、胸膜疾病等。湿性咳嗽常见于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肺炎、肺脓肿或空洞性肺结核等。四、音色。咳嗽声音嘶哑，多为声带炎症或肿瘤压迫喉返神经所致。鸡鸣样咳嗽即连续阵发性咳嗽，持续10到20次，伴有高调吸气回声，多见于百日咳。金属音咳嗽常因纵隔肿瘤、主动脉瘤或支气管癌直接压迫气管所致。五、痰的性状和量。一、痰的性质可分为粘液性、浆液性、脓性和血性等。粘液性痰多见于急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及大性肺炎初期，也可见于慢性支气管炎和肺结核等。浆液性痰多见于肺水肿、肺泡细胞癌等。脓性痰常见于化脓性细菌性下呼吸道感染，如肺炎、支气管扩张、肺脓肿等。血性痰是由于咳嗽或疾病破坏呼吸道黏膜或毛细血管，或是血液渗入肺泡所致，因此上述痰液均可代谢。二、痰量。健康人很少有痰，急性呼吸道炎症痰量较少，痰量多常见于支气管扩张、肺脓肿等，且排痰与体位有关，痰量多时静止可出现分层现象。三、
痰的颜色与气味。铁锈色痰为典型的肺炎链球菌肺炎及大叶性肺炎的特征。黄绿色或翠绿色痰提示铜绿假大毛菌及绿脓杆菌感染。金黄色痰提示金黄色葡萄球菌感染。痰白粘稠且层拉丝状提示真菌感染。粉红色泡沫痰是肺水肿的特征，常见于气力衰竭。痰味恶臭提示厌氧菌感染。此外，咳嗽伴发的症状同样也可以提示病因。伴发热常见于急性上下呼吸道感染、肺结核、胸膜炎等；伴胸痛常见于肺炎、胸膜炎、呼吸系统肿瘤、肺栓塞、自发性气胸等；伴呼吸困难见于喉水肿、喉肿瘤、支气管哮喘、慢阻肺、重症肺炎、肺结核、大量胸腔积液、气胸、肺淤血、肺水肿、气管支气管异物等；伴呕吐常见于慢性咽炎等；伴快速消瘦常见于呼吸系统肿瘤等。今天主要讲的是咳嗽，因此这里也只讲一下如何对症处置，相应的对应处置将会在以后对应的章节中详细介绍，在此不做介绍。下面是常用的几种药品。氢溴酸右美沙芬适用于干咳，成人每次15到30毫克，日3到4次。聚氨酸喷托维林适用于干咳，成人每次25毫克，日3到4次。纳可丁适用于干咳，成人每次10到20毫克，日3次。盐酸氨溴索适用于痰液粘稠不易咳出者，成人每次30到60毫克，日3次。盐酸溴己锌适用于痰液粘稠不易咳出者，成人每次8到16毫克，日3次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讲到这里，在视频的最后我会附上详细的鉴别诊断表，以供参考。感谢同志们的收看，最后祝您身体健康，再见。